漫威超级战争手游，那我们下一期讲到哪里啊？我们一样全技能与实战哦。欸，他有上哦，欸，他有上欸，他取我的名字，结果他又在常玩欸。我今天休息，一个礼拜要过了，他应该有全新的限免了吧？哇！那就钢铁人啊，钢铁人应该没跟你们讲过。那重点呢？我这个游戏还会顺便讲，也给你们看一下其他人的角色哦。像他这边，你可以看到他这边也有那个，这黄色是闪现吗？那你这边你还可以看到那个其他角色，罗南啊，绿巨人浩克啊，冰人。绿巨人浩克，我一点是导弹欸，你先看一下全技能。那这就是导弹，一技能伤害，二技能控制。哇！二技能控制，我终于放治愈了。对我那么敢玩哦？二技能控制，二技能可以把人家推开耶，好帅哦！然后三技能加速哦，就是有没有？哇！哦，所以他有加速形态这样。哇塞！这有需要做的那么猛吗？我们等大姐出来就结束影片了。嗯。欸，那只是女超人吗？就推他们。哇操！外面又吵了。我今天都被吵就够了。我出去一下。哇，晕倒了我。好。哦哟，谁喷香水了？我们等大决出来就结束影片，主要是给你们看，大决，因为这期上限要六等啊，有点烦。但是其实我也可以直接从另外一个方式给你们看啊，就是直接从那个表那边给你们看，然后只是我觉得说给你们看比较完整的。Miss T。我取那什么名字啊？好，大姐，我们用念的。他大姐招式方舟镭射炮，就是对指定的方向呢，就有点像是拉克斯的那种大姐的样子。
好，那这个游戏主要是讲技能啊。哦，所以他的二技能可以把人家推开这样。嗯，我用一下大绝，大绝就是，我现在没有够魔。好啦，这大绝应该放不出来了，那你就一直自己玩下去吧。基本上东西还蛮多的，角色还蛮多只的，不过新角色我就不知道怎么出了。